台东大学为了推动东部地区大学院校三创氛围，有效连结校园创意创新还有在地人文特色及发展，特地举办了三创竞赛，邀请专家到场担任评审，提供参赛团队宝贵意见，增加团队在创业上的经验，也期盼可以激发学生更多创意潜能，让学生可以利用所学专业替未来创业跨出第一步。学生仔细的在台上向台下的评审说出自己的报告特色，希望能够争取到评审的青睐。台东大学为了推动东部地区大专院校的三创氛围，特地办理三创竞赛，同时也为了让学生可以获取实质有益的建议，特地邀请到专家学者到场担任评审，希望能够让学生在藉由竞赛的过程中获得更多宝贵的意见。今年共有24组团队参赛，14组入围最终决选，计划的内容五花八门，展现出了学生丰富的创意。因为整个台湾社会其实在这几年哦，那创新创业的这个议题一直不断的在发酵啦。像那个台积电之父张忠谋先生，他其实有提到，未来大专的学生毕业，他除了专业的能力以外，他其实应该还要具备所谓创新创业的能力哦。那整个教育部其实在这几年有投入非常大的一个资源在推动这件事情哦。那不过其实我们知道，整个东西部其实长期它的资源事实上是不太均衡的。那台东大学因为地处在东部，所以我们就觉得说，我们应该举办这样的一个活动，然后希望能我们东部的这些同学能够有一个交流的机会，所以我们就连续办了第10年这样。那目前的话，我们会针对是东部，就是宜化东3个县市的这个同学。那未来当然我们会考虑说扩大去举行，比如往南部啦，或者是中部去扩展这样子。三创竞赛已经连续4年由台东大学办理，希望透过创业竞赛彰显东部地区在地议题，进而强化区域产学的连结，并协助在地产业进行发展与升级，以达到在地问题解决、提供在地产业人才的需求、实践创业以及培养创业家的目的。记者陈纪麟，台东市报道。